在武汉长胖就跟呼吸一样简单，目及之处全是碳水。这边吃的不是米包面就是面包米，主食包主食，这个惊讶程度不亚于饺子包大米饭，但是异常的好吃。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。哈喽大家好，我是小果，今天我们又来武汉过早啦。今天是真的起了一个大早，给你们看一个武汉的特色，一个早餐咖啡店。这个早上喝咖啡可以送烧麦，然后我看里面好多人是拿铁配一个热干面，真的太会吃了。今天我要带你们去吃一个武汉的一个早餐巨头——油饼包烧麦。这一排都在排队，然后他们家好像都是一个牌子，也卖热干面，也卖烧麦，蓝色字不排队。那我就油饼包烧麦加一个拿铁。哦，拿铁要30啊！我就排队吧，我要三个油饼包烧麦，然后要一个热干面，然后要一个牛肉粉。这边三个都是一家的吗？是的。哦，我是包了两个，三个。哦，包了三个啊，那这个价格好像也不贵了。本来我以为里面包一个还觉得有点贵，我们这会儿去找个地方吃，但是我怕这个热干面它坨了，所以我就先拌着走。幸亏我没有买那个烧麦加那个咖啡的套餐，太贵了，那个对于我来说。哇，好辣！武汉所有店外面让你自己加的那种油辣椒，千万不要先很多加，因为那些辣椒都巨辣。我在四川加油辣椒加习惯了，就狠狠的加。但是在四川，就是他给你加的辣椒是辣的，你自己加的辣椒可能又不是辣的，放在桌上的没有那么辣。热干面是真的干。如果你们嫌太干的话，记得可以放一点蛋酒进去，老板他们都喜欢你们这么吃。接下来我们的重头戏，油饼包烧麦，今天就是特地为了这个来的。我为了吃这个玩意儿坐了一个多小时的车，赶早都快赶午了。它就是面包面再包米，这边的吃的不是米包面就是面包米，主食包主食，这个惊讶程度不亚于饺子包大米饭，但是异常的好吃。哇，这里面这个烧麦的那个糯米是那种油油润润的，外面这个油饼刚炸出来是特别特别酥的哈，这会有一点点不酥了，但是还是还可以，还脆，没放几分钟。从油饼吃到了烧麦皮，再吃到了糯米，这个吃法放眼全国都还挺炸裂的。哦，掉下来了。我刚刚在那排队看到了一个阿姨，她就是连着两次打卡，我们两个都在同一个时间打卡同一家店，她说她又看到你了。我说我们两个做的攻略估计是一样的。今天的喝的依旧是蛋酒，现冲的鸡蛋。我觉得武汉人对于热干面的价格绝对是有一定的坚持的。我没有吃过超过5块钱的热干面。这边牛肉粉都是卤的牛肉，然后这个汤就是那个卤汤，很香很香，然后这个粉很顺滑。正宗的米粉是顺滑，其实轻轻一抿它就会断掉，然后有米的一个糙感在里面的，而不是那种吃起来就跟那个土豆粉那种滑溜溜的，然后咬还不怎么咬得断的那种。特别爱吃这种纯米粉。哇，这个辣椒也加多了，好辣呀、啊！尝尝这家豆皮，这又是一个主食配主食，蛋液加豆皮，然后再裹的米，吃起来跟烧麦很像，我觉得很厚。刚刚吃了一个油饼卷烧麦，这次吃一个重油烧麦，里面是打得很稀的那种糯米，不是粒粒分明，是完全粘在一起的那种。嗯，味道完全不像重油烧麦是甜的，这个好好吃，我好喜欢。哦，不是这个烧麦甜，是我外面蘸的这个酱是甜的，甜面酱就是，然后勾个辣椒。我们吃完了面包米，又来吃一个面包肉，这个是一个生煎。
这个生煎就很一般了，皮儿贼厚，差我上次排队吃的那家差远了。武汉现在和西安同时在我心中齐名。我为什么想到西安？上一个让我如此晕碳的城市就是西安，不及之处全是碳水。好，接下来时间我就要慢慢打扫这些小零碎了。如果你也喜欢这餐饭的话，记得要给我点点关注哦，拜拜你们。